呢秀出这个病患的 X 光片，这个 X 光片呢显示这个病患的左颈接近颅骨处呢，竟然插了一根好长的钢钉。这个医生说呢，这名病患他是因为咳嗽就医，顺便做了这个 X 光的检查，没想到呢，这根钢钉呢竟然就插在他的这个脖子的这个部分，而这个钢钉是从哪里来的呢？来听一下这个医生的说法。以前他15年前曾经左边的这个锁骨断裂，装了2个铁钉啊。那么这个铁钉经过15年后呢，跑到对侧，把它跑到颅底去了啊。那这个情况很特殊，因为怎么说呢？因为它经过我们颈部的中线，那我们晓得那边有气管，也有食道，也有很多颈动脉、静脉、大血管，都没有插到。原来这个病患呢，他是在15年前右肩的锁骨呢曾经骨折，之后打钢钉固定，但是呢，因为他的工作是快递员，所以他要长期扛货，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这个钢钉断裂了。这个过程当中，如果说偏离个1公分，这个快递员呢可能就会因为这个大失血而丧命。幸好呢，经过手术之后这个钢钉现在已经被取出来了。